小伙伴们一起来听一下吧。哈哈，这样听是不是就觉得十分刺激了呢？要是被真王者追逐，那效果才叫棒呢！不多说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这边我刚刚修好电击，就有队友被抓了，这边可以勾引真王者一波。怎么样，效果是不是非常不错呢？最重要的是，这个音效是免费送的呀，过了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。世界杯期间的活动都还是很不错的。现在狗哥就在囤，准备兑换一个随从了，小伙伴们你们也要抓紧哦。好的，那么最后小伙伴们一定要关注狗哥哦。